第二道菜，心想事成。原材料：火腿肠、鸡蛋、香葱、柿子酱。咱们现在开始做。火腿肠切成一半，但头一定要留着。这个切成这样，咱们给它做一个造型。咱们现在呢，做一个心脏的造型。咱们一共是做三个心，能摆盘更漂亮一些。咱们用这个竹签给它插上，这个心就固定了。放点葱花里头，把心下去。现在可以倒鸡蛋，先倒清，把清。完，再把黄倒进去，搁上葱花，把它翻过来就好了。看，这就好了。这个心心，给它撒上果酱。我们现在呢，给它点缀一下，搁上果酱。心想事成，做好了，咱们尝尝它的味道。这个呢，我就做一个原味的，我没有搁果酱。用西餐的方式来享受一下。这肠啊，就像烧烤那个肠的味道是一样的，特别香的。加上果酱，又甜又酸，味道不一样。